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马英九。一个多月前在台北国际书展呢，我买了这本书《寻百工》。这是本什么样的书呢？是四个辅仁大学的学生骑着两部摩托车，花了一年的时间寻访台湾100位传统技艺师傅的作品。他们还获得2010亚洲最具影响力设计的学生大奖。今天呢，我们特别邀请廖先生跟主角之一，哎，一位制鼓的王师傅呢，来分享这本书背后的故事。啊，总统好，网友好，我是王锡坤，是新庄响联合制鼓厂的第二代负责人。现在哈，从20多岁就开始制造鼓，到现在有20几年了。有网友还有马总统，大家好，然后我是廖陆珍，然后。这本书是我跟其他三位同学在大学毕业前这段期间完成的书，然后现在我担任杨立州，也就是纪录片导演的助理，这样。嗯，你是当时是辅大什么系？应用美术，应用美术啊，平面设计的、哦。你怎么会想到要做这件事情？其实当时在大学期间就是有做平面，也有做拍片，就拍一些小东西。嗯、然后之后就是修了老师的课之后，对纪录片也越来越有兴趣。我觉得有些人可能就比较适合当观众，但有些人会想要自己去帮他们做点事，可能需要比较多一点勇气。嗯哼哼，我觉得这样这本书出来以后啊，让很多人对于一些失传的啊产业，还有技艺啊，有了一个新的认识。我觉得这一点呢，对于我们文化的深度啊，你扮演了一个传承的角色。那我知道国内外很多知名的团体啊，是都找你来帮他制鼓，是像朱宗庆的打击乐队是乐团，那么还有悠人神鼓，没错，对，那汉唐乐府都有你的鼓，对，这个名字叫响人和啊，是听起来也很特殊啊，是怎么定出来的？其实啊，响人和这三个字哈、啊，是我爸爸定的，哦，而且我们鼓哈、啊，不只是在华人啊，在世界很多鼓名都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这鼓。鼓器的正人心啊，每个文化的鼓声都不一样啊，会不同，对不对？有的是用手打的，用手、像我们中国都用棍子敲的，那声音打出来都不一样嘛。我们中华文化做人的基本道理就是人呐、啊，我们想人的人。对，想人的希望做出来打出来的声音都是正人心，打出来正人心。有些鼓打出来就是这样，噗噗噗噗，那看起来就是觉得。蛮闷的了，我们那德鼓打起来就咚咚咚，然后震人心的声音，很纯色，这很纯色的声音。嗯，不，我觉得这很有意思啊。换句话说，你们制鼓啊，是等于说还有一个文化的，啊，甚至一个价值方面的意义，希望能够鼓动人心。我们俗话说“一鼓作气”啊，可能就这个意思。陆珍，那你们现在在100多位老师傅啊，看过之后，你们从他们身上学到什么？其实这些传统工业的师傅，其实他们都有一个很相同的精神，就是很坚持。因为很多行业逐渐消失，他为什么还要继续做、然后像王师傅就给我们一句话，就是态度决定自己的深度、然后他对做鼓这个事情也非常重视，从崩牛皮到剥皮啊煮皮，每一个过程都非常重视，有时候甚至中间一个步骤出错了，他就要重新再做，所以这个部分是给我们比较多的感动，就坚持这一个部分。那你觉得像就你接触到的人能够像他们这样啊认真敬业的是不是很多呢？其实我觉得每一个行业他要坚持的部分当然有他自己的不同的难处，但就这些传统工业者他们就会很费尽很多心思去克服那些可能经济上的条件去完成他们的作品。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跟其他的工作者会有一点不一样的差别，这样子。你会不会觉得他们有一种跟一般业者比较没有的使命感？使命感当然有啊，像师傅就是每天都对鼓这他因为他已经做了30几年，但到现在他还是会一直去想办法用一种新的方式去做鼓。对，我很好奇啊，你们做鼓啊，拜什么神明？鲁班、哦、还是鲁班、哦？对啊，鲁 班啊，木工啊，哦、鲁班师啊，是，当然。这个行业啊，我相信您刚开始入行的时候啊，是，可能家属还比较多一点嘛，现在是比较少了，还是比较多了。其实制鼓行业在我们台湾哦，还是一样。这样子吗？没多没少，因为其实他不算是说要一定要开大工厂，他就要2个人，在家里
他们就可以做了，做大做做多做少而已。所有的手鼓都是手工的。现在有很多比较天才，就另外尽量会利用机械去做。可是我一直觉得说，有些还是要用手工加上机械，不能完全靠机械，这样调出来声音会不好。不好啊、哦，是这样。这个行业啊、哦，是会不会慢慢的失传呢？你有没有徒弟呢？有啊，我有几个徒弟啊。我觉得是，其实传统工艺是怎样，不但要守住以前老师傅教的那种方法，还有态度。嗯哼。可是你就要变啊，要求新求变。对啊，求新求变。像啊，我现在做的是像八角鼓，我要给人的印象说鼓不只是鼓，不是老样子，说以前说，哎，譬如说打铁就是那种打铁，就是那个样子。嗯哼。我要告诉世人的一些观念，就是我们鼓让一般人看到对于鼓的那个印象就改观了。嗯，鼓不只是我们想象的鼓，哎，鼓我们可以让来，总统先生有看到我们的鼓就是这样子。嗯，有变化。有变化，变了很多变化。我在鼓的木头上做了很多的着墨，比如说在上面画了青花，像仿青花瓷。嗯，那下面用那个用棉纸去做。现在我去学漆艺。想把漆的表现放在我的木头上。传统工艺你一定要求新求变，才有它的那种生命，还有它的生命。对，你的感觉呢？其实我觉得失落，就是我们当初的题目失落白工会提到失落这个概念，其实我们是觉得对于这些传统行业，大部分人的感受都是不了解，还有他们行业自己本身在做这件事情，他们有很多不同的困难，不光是经济上的，有些可能是没有学徒，有些是可能社会不给予支持。但是我觉得失落可能是对于他们一个状态，还有他们的感受所共同的诠释的这个字眼。对，是。那当这种像制鼓啊，我们看到现在打鼓的团体啊，是确实比以前要多。以前只有传统什么庙会啦，或者传统的，对，现在古镇啊什么的非常多，而且跟现代的艺术结合在一起了。其实啊，古以前就是要传统的嘛，庙会里面啊，古镇啊，对对对。啊，后来有朱宗庆老师啊，幽人神鼓啊，这叫是表演团体，对，专门以鼓作为乐器的表演团体越来越多了。对，越来越多。还有现在我们是在推广鼓可以健身啊，鼓可以健身啊，还有鼓其实鼓声音啊。鼓声可除了振人心之外，鼓声像去年美国有一些研究学者啊，医生啊，他也鼓，其实他会发出来那种纯正声音啊，他发一个二滑坡，一个是那个规律的动作，一是那个声音，都会对他们产生一个正面的作用。对对对，没错。那个健身，健身，对啊，打鼓可以健身、啊。哦，打鼓，我看那个打鼓人都好壮啊！你看他们，对啊，身材都不错、啊。像右人身骨就，对对对，还有蔡颖先生穿费力的钉子骨那个肌肉的，对，打的。那个陆贞，你现在写完这本书啊，下一本呢？下一本了、还有还想做什么？其实出书算是意外啊，就是其实我们当初把它当做一个作业来做，然后可能就是谢谢出版社有给我们机会，因为这个东西其实以书的方式去呈现，可以传达给更多人知道这个状况。嗯，然后其实有很多媒体问我们，就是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但我们会觉得说这些传统记忆的失落其实是发生在这块土地，是每个人都会经历到的过程，然后怎么样去帮助他们，不是只靠我们让他们变成只是一个资料，怎么样让他继续走下去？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要再去努力的。对，我读了这本书啊，有一个感觉，当然第一个很感动啊，对你们几位年轻人也蛮佩服的。但是我还是在想，如果能够啊拍部纪录片，把他们制作的过程拍下来，因为你用文字描述啊，有时候好像还差那么一点。如果能够对照起来的话就完美了。其实当初我们在做毕业制作的作品里面就有一个短片的部分，就是我在拍摄师傅过程也有拍动态影像，但是其实要把它综合起来变成一个纪录片，可能会需要更多时间还有很多资源去支持它。然后我当然还是有在想这件事情，因为现在就是在导演的手下当助理，身边还不是手下，然后就是慢慢学，然后可能学一些关于资金规划，还有纪录片实际要去执行的，然后让自己可能将来的百工的纪录片可以更好，这样子。对，因为像他里面描述啊，他怎么样去崩那个鼓啊，那你光用写的啊，可能
没有办法反映出来他所花的那个心力，让他调那个音啊，调到恰到好处，因为他的理想是要振奋人心，能够鼓起风潮啊，造成时势，有那种作用。那这个话就需要让我们去感受啊，他怎么样把生命投进去。那个用写的可能可以表达一部分啦、啊。是，那个你觉得呢？是，其实我觉得啊，鼓其实我从二十多岁开始做制造这种鼓，我是爸爸突然往生。哦，我从那时候无奈，爸爸以前不希望我学这个，因为他会很多体力，而且又不是说很那个正的一个职业。可是我从二十多岁开始做之后，那从那无奈到慢慢开始，哎，觉得哎这鼓慢慢开始都不要嘛，啊不要个背啊，慢慢成熟了，成熟到最后卖出的东西很多的口碑，而且呢越来越有信心呐、啊，越来越有信心，我觉得我对于鼓就越来越热爱的，越来越成鼓是我。真的，这在我生命中占了蛮大一部分。我热爱它，然后我就一直在想说，鼓应该我更疼惜它，然后我要把它做出更发扬光大，对更好的更大的东西。我刚刚在讲，就是他们有一种使命感，有一种执着，再加上很认真、很敬业啊，所以对于这个古老又很年轻的行业，能够让它继续发展。我看到很多小朋友喜欢打鼓。很多学校都有在打鼓，对不对？这个我们小时候就没有啊。真的吗？没有，我们小时候哪有什么机会打鼓呢？对啊，对不对？那时候生活不下。对，一方面也是这样，二方面那个时候，也当然也不会了。现在我看很多小学都有鼓队嘛，鼓艺社，鼓艺的、啊，对啊。其实鼓是妈妈在baby 啊，在妈妈肚子里面听到妈妈那种心跳的声音。鼓是人类最熟悉的一种声音啊、哦、我当时想到这一点所以很多小朋友都很喜欢鼓、很喜欢鼓，是，所以我想你刚刚讲到它可以鼓舞士气，甚至还可以进行某种这种发挥某种疗效啊。人工啊总是比较耗成本的，有没有想到过把部分的生产的过程啊能够机械化？有啊，我要和交大，其实人工是比较耗成本，可是鼓这种东西啊，很多都是要用人工做，还是要用人工做，不用人工做的话，就是做不好东西了，味道就不对，对的味道就不对了。可是我为了是说给后学的人到学到，说不要花那么多的时间，然后可以完成一件事情，对，我和交大的同学，机械系的。机械研究所的那 有一个博士生，两个硕士生，跟我跟了一年多了。他我们在设计什么呢？削皮机、然后就我们上去踏鼓是不是很累？一定要踏，这不踏又不行，声音很快就笨掉了。我那个就是然后踏鼓机，然后削皮机不好做啦，削皮机不好做，做了一年多了。因为它我们硬碰硬的话很简单，可是硬扯到软的东西啊就不简单了。我要提升我们那个的精确度，还要给后学的比较时间不要花那么多，花了三四年在学小皮，来不及。因为我觉得你这个态度很好，就是说不是说坚持非用手工不可。假设机械做出来比手工好，你也接受？对对，当然了，当然了。这表示这个就有一个进步的动力在那个地方，真的不容易。我听到王师傅的故事啊，就让我很感动。这个台湾人的核心价值啊，就是一方面呢，人很正直啊，很善良，很诚信，很勤奋，很进取，又很包容。我看到他讲话，他所展现出来的那一种价值观了、啊，让我有这样的感觉。当然，这个传统的行业难免都会有一些盲点啊。不过，我觉得打鼓这个行业现在看起来呢，似乎还蛮旺的，并没有说好像要衰落下去的样子，而且小孩子、年轻人都在打鼓，是那又有很多新开发出来的用途，所以我觉得其实前景应该还不错。你可以多训练一点徒弟。那譬如说，我听说现在清大的学生啊，用这个蚕丝来做电子书的这个荧幕啊，速度提升了20倍，工研院呢也。闻名世界的那个电子的纸啊，很薄的，它也是从那个春卷润饼的师傅啊，那想出来的技巧、啊。所以也许从传统的工艺当中呢，能够找到我们创新的一个依据。
所以传统产业升级啊，不是只有所谓的比如说像这个服饰业啦，或者是这个玩具业，换句话说旧它是可以创新的啊。十八世纪的欧洲文艺复兴，它是把希腊罗马的文化拿来创新，因此我觉得在欧美日本有很多高单价的手工艺品都是把工艺跟文创结合在一起，我觉得这行其实还有很多可以开发的空间。是，你觉得呢？其实旧式创新这个概念其实还最近还蛮新生，就是不管是我们这个书也好，就是让很多人会去注意这种传统的产业，像日本就有很多把文创产业跟他们传统的技艺做一个结合，然后像老师也跟我们讲过，他有日本啊大陆都有找他们过去发展，但是他就决定要跟留台湾，因为其实他如果过去台湾就没有人在做了，对，然后可能这也是近年来就是科技业起飞，然后整个科技的生活进入大家的生活之后，可能会造成一些有点像是产业上的贫富差距吧，我觉得会有这个现象存在。我觉得不管是日本大陆或者东南亚哪里愿意跟你交流的话，我倒觉得是个好事情啊。是没错，留在台湾更对了。但是说要保持交流，看看他们有没有什么新的东西。像日本人打鼓，没有那叫做什么鬼太鼓，鬼太鼓，对，鬼太鼓，对啊，那个打起来也蛮有味道的，我觉得。那所以我想这些都能够看到人家怎么发展啊，让我们来这个推陈出新，能够更往前迈进。那我想我们今天听到这个王师傅还有我们陆真谈到了这些怎么样来振兴传统的产业，尤其是这些，我觉得其实让我想到最近我们台湾的年轻人啊，参加德国那个 IF 的设计大展，它一共100个展，100件，那来了8000多件，结果我们拿了30多件，1/3的奖项，真的是很吓人啊。可见呢台湾人的这个脑袋是很不错的啊，那如果能够把它放在传统文化的推陈出新上，我相信一定会有很多的机会。最近我到屏东去帮他们推动这个红豆节啊，就希望利用这个传统中国文人啊，红豆是一种相思的意象啊，能够不但把这个艺文提倡出来，而且能够跟它的产业结合，我相信这样子会使很多人呢在享受这些食品的时候更有一点人文的深度啊，所以不要你觉得怎么样，从容这些话其实这种想法让我觉得很感动，很感动，真的，这些设计人才他们的头脑是很灵活，设计系的什么从老师那边学的，但头脑很灵活，可是啊，如果这些灵活的头脑现在都是用科技界，科技界嘛，他没有想说，如果能协助他们，如果政府能协助他们哈、促成跨领域的合作，跨领域，比如说协助我们的传统工艺啊，传统工艺界的啊，我想对我们的帮助会更大。是是是，就是把这个现代化的科技能够运用到传统的产业来啊，这也是我们去年完成那个产业创新条例很重要的一个目标。是，产业创新绝对不限于高科技，也不一定是工业。也可以是农业，也可以是服务业，这样才有意义。所以我想不管哪一业只要能够创新，我们都愿意补助。去年1月的时候啊，美国最出名的专栏作家汤马斯·弗利曼他跟我说，台湾的天然资源很少，经济却能够有非常亮丽的表现，靠的是什么呢？他说别人是挖矿、挖石油、挖煤，但是台湾的人呢是挖这个脑矿。这点我们感到很欣慰，他知道我们靠的就是我们的软实力，因此我们希望两位呢还是能够尽量的在这个领域发展，不但能够挖脑矿，而且呢脑矿就是我们传统文化当中特别精彩的部分，它是中华文化跟台湾在一起的结合，我常说这是具有台湾特色的中华文化，非常珍贵的资产，希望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也唯有这样呢才能够把台湾打造成全球创新中心。谢谢两位，谢谢，谢谢，谢谢总统，谢谢，谢谢，谢谢。